想必大家的疑问一定是：我买爱马仕的包包一定要配货吗？Hello，大家好，我是 V。我们今天要来跟大家分享我这几年，也不是这几年，就是这快2年内拿到爱马仕铂金包的心路历程。我们废话不多说，就开始我们的爱马仕打怪之旅吧。从进到马场到现在，大概是快2年的时间。那一直在我定居在比利时之前呢，我都是飞来飞去的，所以我在欧洲并没有一个固定的 sales。然后我在那个时候对爱马仕的包其实也不了解，我大概只知道说他们家的包包要配货，可能要配到一定的程度啊，才可以拿得出包包。然后甚至那个时候我连什么1比几啊、1比几的配货我都不知道是什么东西。但后来进入马场之后呢，我做了非常多的功课，包含像是包包的皮质啊，然后哪一些包款是比较会增值的包款，哪一些颜色比较热门，林林总总，非常多的美角，我做了真的超级多功课。所以我呼吁大家，如果你是马场小白，你想要进到爱马仕这个马场的话，一定要先做好功课，不管是看影片或是查资料、看小红书什么的，一定是做好准备，再来进入马场进行你这个配货之旅。想必大家的疑问一定是：我买爱马仕的包包一定要配货吗？不一定，我只能说真的不一定，真的是完全凭你的运气，然后凭你去店里面跟销售员讲话的方式，或是当天的销售员的心情好不好或怎样。甚至呢，你在巴黎买包包是不一定要配货的，你只要到他们的网上链接上面去预约，如果你预约得到的话，你当天就可以基本上零配货买走你想要的包包，或者是说看是当天有哪一些包包可以让你买，然后让你挑，你可以不用配货就买到包。根据我的了解，今年目前的规定是一个人一个账号，1年可以买6个爱马仕的包包，不包含爱马仕的 quota bag。那什么是 quota bag 呢？ quota bag 就是 Birkin、Kelly 跟 Constant 这3个 BKC 这3款包包配额包叫做 quota bag。那你要怎么样才可以买到 quota bag 呢？基本上，爱马仕他们每1年会开放一个愿望清单，你可以跟你的 sales 许愿说，我今年可能想要买 Kelly， 然后想要一个 Birkin， 那你今年就是有2个名额，可以买2个 quota bag， 可以买这种配额包。那它配额的包包的话，就是要依据你的配货比，那 sales 可能就是会按照这些你其他购买的东西，然后去斟酌说看要不要把这些包包拿出来给你，或是卖给你。关于配货这个部分，爱马仕的 sales 当然不会很直接跟你说你要配货才可以买这个包包，这个在他们店里面是不允许讲出配货这2个字。但是呢，有一些可能会是明示暗示你说你可能要买哪一些类别的东西，你会比较快买到这个包包。像我朋友的 sales， 他可能今年是管珠宝好了，那他可能就是会一直在推销珠宝的东西，会说，这是我们新上市的钻表啊，或者是我们新上市的钻戒，你要不要考虑看看？那当然，钻表的部分它的金额比较高嘛，那你当然就是买的东西金额越高，它累积的速度一定越快，所以当你金额达到一定的水准之后 ，sales 可能就是会把你愿望清单的包包拿出来给你。那我现在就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今年到底买了什么，然后配出了这只包。我刚算了一下，今年的配货比大概是1比75左右，其实蛮高的，1比75来讲，因为大部分我知道有一些价格比较低的包，像是 Picotin 或是 Evelyn 那些 sales 会要求你配货1比1，这个配货的比到底是怎么算的呢？假设我今天以一个 Evelyn 或者是一个 Her Bag 来讲好了，如果以 Her Bag 来讲，这个包包可能是1500欧元，光包包是1500欧元。那你的配货就是其他的东西，不管你买饰品啊、买鞋子、买衣服啊，或者是买一些化妆品，这些包包以外的东西，买到1500欧元 ，sales 才会把这个包包拿出来给你。等于说，你买这个包，你要花3000欧元的价格去买这个包包。在这个1比7里面，这些配货到底是什么东西呢？我大概算了一下，我配了10几个小皮件，10几个饰品，
然后7、8双鞋子，然后化妆品有3个，家饰的部分也是快有10几件。那当然这些东西很多人都是可能买到，然后会低价去转售。可是我本身因为我工作关系，所以这些东西有点像是说，我就是在打积分，那我就专门挑一些热门的东西，看可不可以尽量把它卖掉，这样子。所以其实这些配货对我来讲的话，比较没有影响。对我而言，我觉得你要怎么去跟你的 sales 相处，然后怎么跟他聊天，怎么进入他的内心世界这一块的话，是我个人觉得比较重要的地方。接下来呢，跟大家分享一下我今天买到的 Birkin 30，这个是30公分的铂金包，然后是 Togo 皮黑金配色，这是非常非常完美天菜的颜色。那我们来看一下这个铂金30，它是30公分，然后做 Togo 皮内缝的设计。Togo 皮的话是比较软的材质，然后也比较耐用，内里这样子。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开扣方式，因为我一开始刚入马场的时候，我对他们家的包包开扣方式是非常不了解。它开扣方式的话，就是中间可以转开，然后呢，它这个不是一个封死的扣子，它上面是有开口的，所以你可以直接从上面这样把它打开。这边也是可以直接把它传开，然后打开，就打开喽。那因为它开扣的方式稍微有一点比较麻烦，就是它步骤很多啦，所以很多人都会选择把这2条就是这样垂在这，就是比较随性，然后开关也比较方便，不用在那里穿来穿去的。那跟大家分享一下这一颗的石杯，我身高163公分，其实我觉得30这个尺寸是蛮刚好的，就是没有我想象中的大。25的话是比较迷你，比较秀气一点点，那这个的话就是很有气场。那跟大家分享一下我的石杯。